你是不是很羡慕会用手绘手账记录生活的人呢？还是还没有意识到原来人生啊其实就是日积月累的努力呢？又或者自己也想要动手画画看，但不知道该怎么开始呢？那么今天影片就非常适合你哦。嗨，大家好，我是 Gina， 又到了吉娜的手绘课的时间。今天呢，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用 TN 旅行笔记本记录手绘课课堂笔记。过几天呢，就是农历新年，先祝大家新年快乐。这礼拜三呢，我刚打了第三剂的疫苗，那目前呢已经打了两天，我应该算是副作用啊比较轻微的人，只有手背啊有一点点酸痛，然后有一点点发烧，也有一点点的疲倦感，但整体啊不太影响正常作息。于是呢，本周影片照样定时的更新。那大家都打过第三剂的疫苗了吗？也祝福你们都平安健康哦。我吉娜的手绘课啊，在台北周五下午跟晚上的实体课程，至今呢已经开课三个礼拜了。于是呢，今天要分享的是每周手绘实体课程之后呢，会写给学生的笔记记录。那除了每周啊都会在课程啊画给学生的课堂示范之外，我也会用随身的 TN 旅行笔记本啊，另外将每周的示范呢用小插图与文字的方式记录下来。那一方面呢，让学生参考，那知道作画的哪些环节啊需要特别注意，又或者呢提醒他们哪些地方啊可以怎么处理。而对我自己个人来说呢，也是教学至今啊两年半来非常重要的累积与参考。我在之前影片用手绘手账记录美好的生活里面，已经稍微示范跟大学老师啊同学一起聚餐的水彩插画作品，由于之前呢是画在另外的水彩纸上面，那今天的影片呢则是直接使用 TN 的牛皮纸本的纸张。如果呢你想要看效果如何，以及好奇创作笔记的过程，就跟着我一起看下去吧。这里呢依旧先请你准备好手绘工具，除了我自己使用的 TN 旅行笔记本标准本之外，今天呢所使用的工具依旧是我非常常用的瑞士卡达专家级的水性色铅笔。那纸张部分呢，因为算是笔记速写的方式，那于是呢不另外找寻纸张，那我所使用的纸张是 TN 的牛皮纸本。另外呢还请你准备 0.3 到 0.5 左右的黑色中性笔，我会把每周使用的工具的型号啊色号都列在影片的描述栏里面。那工具都准备好之后，我们就来开始吧。在影片开始之前，请记得按右下角订阅我的频道，并且开启提醒的小铃铛，记得选全部的内容。你的订阅支持就是我持续创作影片的最大的动力哦。因为想要沿用有底色纸张画画的习惯，于是除了前面的子弹笔记使用了点点内页本，我特别加买这款 TN 出品的牛皮纸本，当作是我手绘课程的手绘笔记。除了记录上课的笔记之外，如果日后有什么手绘课程的开课想法或灵感，我也可以随时在这本上面记录下来。由于呢已经画过两堂课的笔记，我就继续接旁边页画下去。我会建议呢，如果你是对于排版没有太多想法的 TN 新手，加上 TN 牛皮本啊其实没有太厚实，不太耐磨，不太能让你用橡皮擦修改擦来擦去，你可以先拿类似大小的笔记本打草稿，知道文字放哪里，手绘要放在哪里，你自己想要笔记哪些重要的东西都先在草稿纸上面规划好之后，你再开始笔记的制作。像我是今年第一次才使用 TN 旅行笔记本，虽然不熟悉，但想尽量节省留下出错的痕迹，于是呢就有先打草稿之后才敢放心的下手哦。接下来呢就是按照自己排版后的规划，一样一样的开始进行。我的最上面呢除了写课程的时间内容第几堂课，接着的呢就是课堂画的甜点示范缩图，上周五画的是抹茶红豆卷。关于打稿的步骤，欢迎参考我之前的影片色铅笔打稿技法，这里呢就不多做说明，我就继续画下去了。就像是之前提到的，天然牛皮纸呢其实纸张比较轻薄，稍微叠色之后呢就会开始起毛，不太算耐磨，但如果啊你按照我的手绘方式一层一层的慢慢的堆叠，并且每一层啊都维持轻薄，自然呢还是可以画出带有层次的抹茶卷。常常看我画画的人应该都知道，我最常使用的方法就是先打好一层底色，即使这次画内容的面积很小，但还是要尽量做出你能够做到的层次，用浅浅的淡黄色打底，陆续依照光线的变化再慢慢加深抹茶卷的层次与细节。你会发现即使是造型不算太复杂的抹茶卷，透过光线的影响下都还是可以观察出非常多的变化。在这里我要重复提醒初学者，在临摹静物的时候，比起埋头猛涂颜色，你反而要花更多的时间观察。上面的抹茶卷部分呢，即使大部分都是绿色的色系，但有气孔，有在受光面不同的变化，以及被红豆染色的部分，都该做出应该有所不同的呈现，而不是用一种绿色啊从头画到尾，
这样你是画不出来你想要的立体感的。我常常说，你想要画的立体，观察出光线的变化并且做出区别啊，真的非常重要。你可以参考我之前的影片色铅笔 3D 立体技法，就知道为什么我会一直提醒大家要学会仔细观察光线的来源与改变，才能画出你心中想要的立体效果。而即使是这么小的抹茶红豆卷，都还是看得出来是非常立体分明而且色泽饱满的。画完了抹茶红豆卷之后，因为教学的需求，我会稍微将刚刚使用过的色铅笔列出来，这样子呢，学生就会知道刚刚抹茶卷我用了哪些颜色，麻薯部分呢我用了哪些颜色，红豆细节或是陪衬的阴影处我又是用了哪些颜色。虽然呢我不希望教大家照本宣科，但或许呢学生可以从我如何用色慢慢的理清啊，原来颜色是可以这样运用的，千变万化的，而不是看到抹茶就只能使用绿色，阴影呢只能使用灰或黑，红豆呢这是一坨一坨的深褐色，进而抓着不同颜色的色铅笔持续的练习再练习，勇敢的上色。如果呢你对于我在台北的实体课程有兴趣，错过了这个系列的轻食甜点课程啊，没有关系，欢迎报名我将在2月开课的植物花草系列课程。我将从零基础开始教学，由浅入深慢慢带你学习各种扎实的基本功，带你一步步的学习如何画出各种疗愈的植物花草。课程说明呢跟报名细节请见影片下方的描述栏，或是直接私讯脸书粉专吉娜吉普赛跟我本人报名哦。接下来呢我就是自己笔记的一些重点，除了我觉得 TN 的牛皮纸张真的要小心上色，过程呢尽量不要使用任何橡皮擦擦拭，还有学生们可能会有的疑惑或迷思，我都会一一的记录下来。我自己觉得呢写下这些笔记之后，更能用初学者的角度同理大家，知道可能会有什么样的疑惑，然后呢我该怎么用浅显易懂的方式去解说，去画给大家看，让学生呢可以理解上色的步骤。于是呢手绘笔记本的存在对我自己这条突然冒出来的手绘老师斜杠路是非常实用的授课记录，或许累积久了以后呢可能真的可以出书咯。是说呢有些人啊会敲完我的色铅笔教学书籍，但至少呢这几年应该是不太可能做这件事，因为我手中呢目前有两本书的出书计划，也不觉得自己的色铅笔功力啊已经熟练到可以出书讲解了。但最主要的是呢，我觉得画画呢真的蛮难用文字表达的，即使有搭配图说，但还是看不到实际的作画过程，觉得手绘教学呢还是影片说明会比较清楚，你们觉得呢？欢迎留言告诉我你的想法哦。最后呢我会加上特别需要提醒的部分，让学生一目了然的了解啊，其实有些部分呢是可以先避免的。虽然只是一页约莫20公分左右的笔记，但持续累积啊应该就是日后非常重要的参考指标。我曾在脸书粉专分享，人生呢就是不断的累积每一个小小的瞬间而已，我想其实真的就是如此吧。无论呢你是学习任何才艺，或是有一个既定目标啊想要达成，或许过程呢总是充满了挫败与沮丧，也可能常常不如你意，但当你苦尽甘来回头细想的时候，的确呢就是日积月累的努力成就了你喜欢的人生。画画对我来说呢的确就是如此，我从手绘这件事呢找回长久以来失去的自信与活力，也希望借由影片的分享呢传达这份感受，鼓励你们一起做着喜欢的事情，过着自己喜欢的人生哦。这样子呢就差不多完成了，是不是还蛮疗愈的呢？虽然看似非常费工的记录过程啊，但我自己呢是还蛮享受手账的创作过程的。今年开始写手账之后，感觉生活呢更能掌握想要累积的成绩，不会有一种无头苍蝇啊到处瞎忙浪费时间的感觉，而是能感受到每一种累积啊都会变成日后甜美的收获，也能让我养成非常自律的良好习惯，希望呢能够一直持之以恒下去。如果呢你也是喜欢手账的文具控，希望你喜欢我开始陆续发展的手账系列分享哦。如果对影片内容呢有任何的问题，或者是你有特别想要看的内容，都可以在影片底下留言处留言给我。你的留言呢都会是我日后拍摄影片的灵感参考，我也会尽可能的回答大家的问题啊，或者是感想。如果你喜欢我影片，便想给我一点鼓励，也请你多按赞、留言或者是分享，让影片触及到更多的人。也欢迎你加入我的脸书粉专吉娜吉普赛，或者追踪我三个不同主题的 IG 账号。那一个呢是关于旅行与斜杠生活，一个呢则是关于手绘画画以及手账记录。一个呢则是新书创作的分享，欢迎三个账号都追踪都支持哦。
另外呢，我频道里有非常多适合初学者的手绘课程，你都可以在吉娜手绘课系列影片里头看到更多相关的教学影片。画画是你自己的事，不用跟别人比较，你画得开心最重要。请记得订阅我频道，并且开启提醒的小铃铛。吉娜手绘课，我们下堂课见，拜拜。